佳明，哎，你来给我接个电话，你就跟他说我已经跟他分手了啊，叫他不要再来找我了。啊，喂，哎，没打错，朱锁锁已经跟你分手了，请你以后不要再骚扰他了，好吗？凭什么？凭我是他的表哥，不是亲表哥，我妈嫁给他舅。 但他舅不是我爸，我们俩从小一块长到大的。等一下，朋友，我再多说几句啊。追小锁的人很多，但是你们都不知道小锁对爱情的需求是什么。我当然知道了。这样，你记下我的电话，有事情你给我打电话，别再联系小锁了。行。嗯，幺三三。 75733，你跟他说那么多干嘛呀？做生意啊？我不是怕他给你打电话，我有这个责任保护你。谢谢你啊。干嘛？还有事啊？啊，嗯。 晚上我们部门聚餐，他们都带女朋友。不去。没事，那我出去了。有事你再叫我。他要是再给你打电话，你也叫我。你很美。等一下，晚上在哪儿吃饭？太远我不去啊。最多15分钟。我去准备去了啊。